大家好，我是萨姐。马上圣诞节了，来做一款简易版的黑森林纸杯蛋糕，绵密松软的巧克力口味，做起来也简单的不得了，最适合带去学校或者公司的聚会。简易版黑森林在步骤上简化了不少，植物油和可可粉混合，倒入常温的牛奶，搅拌乳化，直到不会水油分离。准备3枚常温的大号鸡蛋，连壳每个大约60到65克，放在大约70度左右的热水里浸泡10分钟。温热后的蛋液粘性会变弱，这样全蛋打发就容易多了。蛋液打散之后，一次性倒入细砂糖。整个打发过程我们可以看到明显的变化，先中高速让鸡蛋液进入大量的气泡，当大气泡慢慢开始分裂成小气泡，就改成中速，体积有了明显的增加。最后改成低速，这时体积不再膨胀，显得非常细腻有光泽，出现细纹，提起搅拌头也不会很快的消失。面粉分2次过筛加入，如果鸡蛋液打发到位，面粉是会浮在表面而不会沉下去。先用手动打蛋器由下至上的混合，再用抹刀把底部和边缘的面粉充分混合。取少量的面糊与可可糊搅匀，然后再倒回面糊里，用翻拌的方式搅拌到完全的均匀。提起搅拌头，蛋糕糊会顺滑的流下。倒入纸杯模具里，大约9分满。轻震几下，也可以划圈去除面糊里的小气泡。放入预热好155度的烤箱中下层，155度烤20分钟，调到160度再继续烤10分钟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家烤箱的情况来调整温度和时间。取出之后转移到架子上完全放凉。黑巧克力刮一些巧克力碎，用作撒在表面做装饰。奶油加入糖粉，搅拌到出现细纹。裱花嘴用这种6爪的，撒上巧克力碎，放上新鲜或者罐装的樱桃，好吃又好看的黑森林纸杯蛋糕就做好了。大家也可以进入我之前的链接观看完整版的黑森林蛋糕的视频，有时间记得试做一下，然后来和大家分享经验。离开前别忘了订阅、点赞和转发，大家也可以留言给我。我们下集再见。